学会和你说一样的话。你总是要我在你身旁，说幸福该是什么模样。你给我的天堂其实是一片荒凉。要是我早可以和你一刀两断，我们就不必在爱里勉强。可是我真的不够勇敢，总为你忐忑，为你心软。毕竟相爱一场，不要谁心里带着伤。有机会再来唱歌哈，也让我这个休息一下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你。阿北，你说什么歌？动力火车什么？忠孝东路走九遍。哎、啊，我上礼拜有唱啊，上。哎、啊，好，等一下，晚一点，好，晚一点哈。这个我们改成渔人码头，渔人码头哈，还要走几遍哈？哎、欸，走九遍哈。接着呢，哎、欸，换上我的最拿手的哈，也是我的宝贝哈，这个高音萨克斯风哈。那这个乐器呢特别哈，来自这个法国的哈，所以它声音呢会比一般乐器呢再好一点哈。那我等一下也会带来一首呢点歌，哎、欸，很厉害，叫做 The Pink Panther。
顽皮豹啊，我们等一下再听一下顽皮豹好不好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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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还是我们现在来听啊？等一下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用那个低音的吹，好像会比较有感觉哈。好，现在用这个高音的萨克斯风呢，先来为大家演奏。哎，还有这么多首，好，我们先来一首哈。啊，刚刚等一下有点歌叫做《祝福满满》，等一下也来吹一首哈。先用这个乐器呢，带来一首，比较轻快的，哈。这首歌呢叫做《再见了，我的好朋友》哈 ，Belia Chio 啊。这首歌也是来自呢意大利哈，这是我在 YouTube 上看到一位这个萨克斯风手哈，他就专门都穿着这个整身那个白色西装哈，然后就在他的窗户阳台窗户，他们都有阳台，就在那边吹，结果爆红哈，就是吹了这首歌，我们来听听看。哦，再见了我的朋友，谢谢。好，这首意大利的哈，这个翻成中文是这样翻哈，我们就来听听看。狗狗也掌声。好，哎，再来，我们再带来一首哈，同样节奏比较快的，好不好？再来一首节奏比较快的哈。这首歌呢，叫做《The Police Mr. Postman》，翻成中文，《Police Mr. Postman》翻成中文是什么？邮差先生哈，这个早上那个在送邮差哈，邮差先生哈。啊，这首我们不是要带来台湾，我们要带来是美国的版本，我们来听听看《The Police》。Mr. Postman， 好不好？我们再一首这个也是比较轻快的哈，掌声鼓励，谢谢。